你到时候会剪辑吗？会的，会。我先给你擦一下耳朵，有点凉。但一般其实不怎么剪。那我们说话岂不是不太好？没有啊，可以说话的。他们很多人其实就喜欢听那种聊天的，别聊一些什么机密性的东西就行了。擦一下耳朵，会凉吗？不会。你的耳朵其实我刚看了一下，挺干净的。你第一次来，我先给你放松放松。原来这是放松的。对呀，这个叫放松的。会有点痒吗？不会，我觉得还好。还好。哦，第一次感受一下。我应该是没有什么太大感觉的吧。但这是开始时，不知道你后面会不会。稍微测一下。这是云刀，先给你这样。这个叫云刀，现在就给你先这样稍微刮一下，然后放松一下。你耳朵其实有点干。你有点紧张吗？有一丢丢。不要紧张，先放松。你现在会有不舒服吗？暂时没有。没有。因为可能没有搞过，都会有一点点紧张。那你之前就是有没有别人给你掏过？好像基本上没有，都是我自己在那瞎搞，就随便掏一下。你有时候洗完头感觉自己进水。哦，所以你会比较紧张。那肯定的，第一次。就让你感受一下。我先给你看一下，你头往这边侧，对，给你看一下里面有没有。你耳朵里面其实很干净。那不是那啥可弄的。就给你走一下流程。可以。一点点。你会不舒服吗？会疼吗？没有。没有。没什么太大感觉。哦，那就好。有的真的好干净，啥也没有。可能只有稍微一点点那种小碎屑。你平常自己经常掏吗？还好吧。还好。就有时候感觉有点痒，可能所以掏一下。也不经常。好吧。那疼就跟我说。你现在还紧张吗？现在还好。因为你还挺温柔的，没啥太大感觉。
挺舒服的。真的吗？其实最害怕的就是刚一进我耳朵那一下，就会比较紧张害怕。因为我之前也让别人给我掏过，我也会紧张，就是尤其是他刚一下捅进去，捅得我痛了，我就那他没长过好头发。然后我就紧张，然后他再每掏我就会有点害怕。这是一个触到的时候，给你放松一下。才发现，这样，对，这样子。才发现刚刚没有聚焦。你热吗？我说你会热吗？不会，刚好。那就好。其实就是外面比较热，进来歇一会儿就好。还好吧。好，你要是要疼不舒服就跟我说。现在这个叫海底捞，给你，就是放松的，这有什么感觉吗？没啥感觉，感觉之前那个放松了还挺有感觉，这个好像没什么感觉。这因为太轻了，就没啥感觉。因为这个太轻了。给你用这个毛毛，这也是放松的。对，这个挺放松的。这个真的，就先给你在外面放松一下。对，这个是叫鹅毛棒。我要正确，那个你有不舒服跟我说啊。我先慢慢。我有不舒服吗？还好哎，它挺软的，就对，没什么太大感觉。对。这样可以吗？可以。会深吗？给你怀疑。怎么了？有不舒服吗？没有。这是换了一个吗？就是对，但是也是鹅毛棒，这个更硬吗？说感觉有点像。这个会有不舒服吗？没有。没有。
这个和刚刚那个哪个更舒服一点呀？我觉得差不多。差不多，因为这两个是一样的。这个深度可以接受吗？都可以，但是不能再往里了，我觉得。行。看来你还比较能接受。我也觉得，我觉得还行。还行。这个有放松的感觉吗？这个就是比较软。他们说，其实这个是在鹅屁股上面的膜做的。但我觉得这个应该不是真的鹅毛。不好说。有没有看过采耳视频呀？我其实没看过。没看过。所以我就不知道你们是怎么弄的。所以我一开始觉得我不知道自己能不能接受。等一下。现在感觉还好吧？我以为我会很敏感，发现好像还好。尝试的就还好。OK。这边就结束了？没有，给你换一个叫鸡毛，这种。也是，这个要不舒服就和我说啊。这个可能会比较，就是稍微细一些。感觉没有刚刚那个软。对。这个还好吗？深度可以吗？还是深了？这样可以。可以。这个就会打得比较响。我是说听到了一些声音。对，它这个就会打在耳朵上会比较响。你这个会有那种刺刺的疼？有一点点。不太舒服是吗？还行，就是我能听到那个声音。那是他接触我耳朵的声音吗？对。给你换一个比较。等一下，来一个比较软一点的。这个跟刚刚一样，但这个好软。对，这个比刚刚软一点，这个还好吗？这个深度可以吗？可以。可以啊。这个更软一些，对吧？都是第一次体验。有点疼是吧？那感觉有点深了。好，那我弄出来一点。那这个深度可以吗？再出来一丢丢会更好。现在这样可以。这样可以。